许个愿吧。愿盛世清明，山河永固，黎民百姓再无一家有，一枝青一子，这世间再也不需要我这样的人。后半句不算，就算是每日世道变好，大业不需要你这样的人，但是还是有很多人需要你啊。你受了那么多的苦，可是只希望百姓不再受你所受苦。看似做尽了恶事，可是你的刀却只是斩杀贪官污吏，以卑鄙一身的骂名。可是你实实在在的守护着这个国家，守护着黎民百姓。那你呢？你需要我吗？我当然需要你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很好。